上一次刮台风，我们在这边捡到了超多带子螺，昨晚又刮一个晚上的大冷风哦，所以我们特意过来这边瞧一瞧，看看还能不能碰到这种好运气。这个毛疙瘩12号还露在外面嘞，也挺好玩的这个。收了，第一个收获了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这里又一个，不过稍微小了一点点了，不过都是又很肥的。这个毛哥藏在这个水里面哦，幸好我眼睛尖，不然真的都没发现的。好几个螺都是在这个带水的地方发现的啦，好多带子螺啊，都藏在这个水坑里面的。你看这个又突突的，它应该要出来卧沙的了。哇塞，小心点，不能让别人发现了。这个是我发现的秘密哦。看一下这个水坑能摸到多少个了，只要多抓点就拿去整点小水。哎呦，还有喂，水都变浑浊了，不怕瞎摸了。都是母的带子螺哦，我一拿起来它就喷水，没了没了。哎呦，那个坑还有，去那边捡，那边捡。这里也好几个，这里应该也有6、7个吧。这一只大，太过瘾了，一个坑抓了5、6个，应该是被浪冲上来藏在这里，然后吹不下去。这个坑没有了，另外找。这边有好多水坑的，都是坑，先丢在这里啊，丢一起先，继续找吧。哎呦，这个更多，这个更多，这个哦，这个超多个的，哎，在这里了。那个不是，我还以为是呢。真是每次的大风过后都一堆螺井的。拿不住了，还掉一个在水里面，先拿上来。拿不住了，我丢了好几个位置都是带子螺了，等等再拿桶捡了。这个超肥的，这个肉啊，看着就好吃啊，很脆口的，鲜甜的。这些都是野生的带子螺哦，因为昨天晚上的风浪实在是太大了，然后把它们都全部打翻在这里了，退不到岸边里面去哦，都藏在这个沙坑。看这个壳啊，透透的，都能看到里面的肉了，很肥哦，这一大坨肉。哎，还爆水嘞，这个好玩嘞，还爆水的，一会儿就捡了这么多了哟。你去把刚刚丢在那边的也搬过来这边吧，一共丢了3堆在这一块地方，要放在一起了，这样太多了会忘记的，晚上的视线又不好，到时候找的话就麻烦了。太阳白捡了，丢在那里啊，满桶了，先拿走。我们刚刚找了一圈，它平沙地是没有的哟，只有这种水坑才有的。应该也在那边捡的，感觉他也捡了不少哦，也捡个不停的。斌哥，你捡多少啦？我也捡几桶了，你别过来了，就在那里把螺给杀了，太多了拿不回去，我来捡就行了。那我就开壳取肉，斌哥负责找，负责拆这个肉啊。这个壳重的，而且又大个，桶是装不了的了，只能要它的肉了。哇，这个啊，你看这个膏，红红的，好肥啊，肥嘟嘟的。看这个瑶柱这么大哦，瑶柱就先不拆了，把它全部拿回去再处理了。上次刮台风抓了几百斤，都不懂得取肉哦，然后拿不回去，都给朋友了。现在懂得带来一把刀过来这里呢，就可以把它的肉给取出来，这样抓几百斤都不是问题的啦。最后一个啦，这个也是超大的哦，比脸还要大，这个是斌哥捡的。哇，这个瑶柱更大哦，这个瑶柱啊，真的是超级大的，也搞了满一大桶哦。斌哥捡累了，说不捡了，我也不想捡了，就这样子啦，回去了。先把这个水倒掉一点点，好拎一些。还有好多鸟螺跟毛蛤这些呢，
你看这个也有半口，这个真是太爽了，这么多可以吃好久嘞。今天来个铁板带子螺，带子螺就这个咬住的部位是最好吃的，所以特意留出来，其他部位就不要了。拌个面，你煎多少哦？等等吃完再煎了。来一点我的秘制酱料，再搞点葱花，最后再来点胡椒。看着好有食欲啊！这么有食欲的带子螺，今晚整一个。咬住我都对半切了，还有这么大块的。满满一大口啊！带子螺的咬住比扇贝的咬住还要大哦，这样吃起来好过瘾啊！好吃的，加上我的秘制酱料更好吃了。来整一个，这酒也不错，入口还挺油的，主要喝了也不影响第二天的工作。今天的带子螺可以尽情的吃了，捡了这么多，好吃。今天过来赶海抓一种海滩上的泥虫，斌哥好久没有过来赶海了，但上次看到我挖了好多，今天非要我带他过来挖。你确定沙滩上有这么多泥丁？我可从来没挖过呢，别骗我，我今天打算挖了个10几斤再回去的。你看这沙滩平平的一片，但是里面藏了好多好货呢，你要多赶海多细心发现才能找到的。来来来，这个就是泥丁眼了，这里有4个。1、2、3、4，这里有4个，你就找这种洞口就可以挖到了。这就是泥丁眼吗？那给我挖一下看看。这样你挖它就知道了，很好玩的。来开挖，看看真的是不是？哇，真的是哦，一条。小曼你没骗我哦，挺好玩的。小心一点，别拔断哦。3条，一下子就4条了，哇，真的是泥丁哦。是吧？没骗你吧？一个位置挖了4条，这个沙滩好多的，你再找一下。我先去挖了哈。会不会是养殖的？这么多我都不敢相信呢。这里又一个，怎么可能是养殖的呢？养殖的话不止这一块地方有啊。我也是上次看到一个阿姨挖了好多，才发现这里有的。我挖了慢了一点，说的就很快，是很大条的，这么长。这种泥丁的长度跟沙虫的长度差不多的，但沙虫是粉白色的，还有它两头大小长得比较均匀，就比较清秀一些。这个就有点丑丑的，有点丑黑丑黑的。那小曼今晚挖到个10来斤应该不是问题哦，这么好挖哦。哇，这个泥丁特别肥哦，这个拿回去啊煮粥很好吃啦。看它洞口有个东西小小个的，跟鼻孔一样在外面呼吸，演一下。一碰它就收回去了，要赶紧挖，还要跑了，跟狗刨一样。就说边挖边说了，我挖的我手好痛啊，在这里了，挺大条的，又挖到一个，旁边还有一个的，这个也是。哇，虽然我是在海边长大的，但是我还是第一次见这么多泥丁在沙滩上的呢。平时挖泥丁都是在红树林的泥滩里的。再2个，这个挖得快的话就没那么深，挖得慢的话就缩得很下了。长在沙滩上的泥丁跟长在红树林里的泥丁外观差别是有点大的。沙滩上的泥丁又黑又长，没有小小的尾巴，红树林的就有点灰棕色的。长度只有这个一半的长，但是它有小小的尾巴，但它们都叫泥丁的。小曼，我平时都不喜欢赶海的，但是这次真是过瘾了，太多泥丁了，挖的好过瘾啊！下次还来不来？看这一片都是我们2个挖的，这里估计有7、8斤了。吃饱了水，看着好大条啊！用剪刀剪一下它的头部，然后用长长的签子一捅就可以翻过来了。这个就是翻好的泥丁了，内脏给它取掉。这个是泥丁血哦，这可是个好东西呢，所有的精华都在这里面了。这泥丁倒下去5秒就可以捞起来了。这个粥啊，加这个白贝煮起来的粥很鲜甜的。尝一下凉拌的泥丁，是真的好脆哦，上次炒都没有这个好吃呢。